提醒大家小心注意呀、真的这回我们台湾已经有确定的本土的感染 Omicron 的案例了。先来看看的是桃机清洁员确定染了 Omicron， 现在桃园市的防疫整个大升级。先来看呢，这回按17238、按17239这两个确诊都是清洁人员，都是同一个包商，都搭了同样的交通车，而按17230在1月3号的晚上公布是已经也是本土的个案，而且他染到的现在病例的病毒株验出来基因定序就是 Omicron 啊，这个传染力最强的 Omicron 已经来到我们台湾了，而且你看这样子其实已经是群聚喽。大夜班其他的时间是晚上11点钟到早上7点钟，这一段时间都在桃园机场的 P3 停车场来清洁洗手间跟地面的清洁。好啦，惨了，这回呢染了 Omicron， 而且呢又不止他旁边的同事啊，还有搭过他载过他的小黄也通通都染疫。按17240就是 P3 的防疫小黄司机，就是曾经载过了确诊者，然后也染疫。好，现在桃园机场赶快来清消，不过来得及吗？当然来看一下，包括了化学兵啦、清消人员啦，全部都出动，桃园机场赶快来做一个事后的亡羊补牢大清消。但是呢，不止这些清洁人员跟小黄司机问讲被染疫了，其实来看到是呢，还有非美国线的机师居检第5天也确诊了，而且都是突破性感染，都打了2剂的疫苗，都还是染疫。按17201、按17728就是这样的一个个案。好，现在呢，林世璧医师就说，其实很大机会就是这些人感染的可能就是 Omicron 啦。他现在强烈的呼吁大家，这个赶快去接种第3剂哦。好，边际的接种也不要再拘泥什么5个月内、什么5个月后啊才要再打第3剂，现在来不及了，赶快打啊。好，陈时中则说呢，我们的指挥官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就说，现在桃园市外出你要全程都要戴口罩哦，除非你是吃饭喝水，好才可以把口罩拿下来，否则口罩一律戴好戴满。但是光戴口罩有用吗？来得及吗？他也说在加码说，现在的防疫司机现在改为3天就要做一个深喉咙的 PCR 的一个检测。但是我们刚刚提到这位这个女员工确诊 CT 值只有11，换句话说病毒量很高，传染力非常强。更恐怖的是确定感染就是 Omicron。好，指挥中心呢匡列了接触的人来验，还有呢目前呢来看的是包含了通勤巴士啊，还有防疫计程车的这个司机的状况，一起来关心。化学兵进入桃园机场，对 P3 停车场全面大消毒，连旁边的休息室每个角落都不放过。因为一名机场清洁员突破性感染，40多岁的妇人，去年7月29号接种完第2剂 AZ， 但2号出现发烧、畏寒、咳嗽等症状，3号中午到医院快筛阳性，再做 PCR 采检 ，CT 值11，高病毒量。由于妇人没有旅游史，指挥中心研判是本土个案，初步基因定序也出炉，就是感染 Omicron。他是一个机场的一个清洁人员，所以通勤时候有搭乘同班的一个通勤的巴士。那在我们昨天晚上也紧急开始召回。防疫的压力现在是大增。桃园市卫生局匡列妇人的家人及职场接触者40人采检，其中同住家人6人一采阴性，不过有2所学校因此停课。另外有2名女性清洁员验出阳性，分别是按17238及按17239，2人 CT 值都是24，一人无症状，一人则是出现疲惫感，而他们都是与按17230搭乘同一辆通勤巴士。由于按17230的工作场域负责打扫 P3 停车场洗手间，防疫小黄司机也会使用。针对司机扩大匡列采检，也验出按17240确诊。他曾载过2名境外移入，元旦时曾出现咳嗽症状 ，CT 值28.4。从社区里面来的，相对可能性比较低一点，因为家人这边也都没有看到有确诊的。17230那个桃园已经做了环境的采检。到底感染源为何，又是谁传谁，尚待厘清。但国门沦陷，一天出现4例本土个案，又是感染 Omicron， 恐怕已经进入社区，疫情绷紧神经。陈时中与王必胜下午也到桃园机场视察，所以我们会在这边成立一个前进指挥所，
那我会派这王医生医师来这里做一个相关的统筹。在机场设立前进指挥所，采检范围扩大，希望能及时堵住疫情破口。记者杨世旭、陈嘉伦桃园采访报道。堵得住吗？来得及吗？来看看 CCY 就说听陈时中的话，是啊，大家要小心哦。好，另外呢，这个还有很多人说，真的要特别小心这一波的疫情了。哈，路过 Lear Wang 就说破口。好，当然大家真的我们要靠自己做好防疫了。好。还有这个年难过了，因为这回刚提到的桃园机场确诊者的一个清洁妇人，她确定感染 Omicron 病毒，现在足迹曝了光。她曾经在12月30号、31号，也就是跨年前呐，跨年的时候啊，在早上呢，到了中午呢的这时间，到了桃园的中正市场来摆摊。现在惨了，中正市场摊商客人已经掉8成了，人都不见蛋了，好，大家都不敢来了，生意做不下去，生活难维系了。好，来看看的是呢，在桃园这个部分呢，其实呢，中正市场周围10里都做了一个大清销，全面性的预防性的修饰，修到1月6号。当然，其中如果是有实名制的店家，仍然可以继续营运。不过呢，桃园呢也紧急设了3大采检站，包含在龙岗大操场天幕、北区客家会馆草坪，还有龙岗黎明公园，即日开始设到1月7号的这个采检站。不过摊贩呢很难过，都说现在事情一爆发啊，昨天客人就直接掉8成，不见这么多人，今年过年真的难过了，要哭了。好，不过呢，这个陈时中就说了，桃园目前先取消放宽口罩的规定，除了饮食都要戴口罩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很多网友都在盖楼痛批狂骂，何止桃园？难道入境的都住桃园吗？好，你这样的一个这个措施是不是歧视桃园人啊？好，还有人说这是反讽法啦，这一次不止篮筐啦，连这个球架都要拆了吗？这是在反讽郑文灿。还有呢，网友说为什么只有桃园，其他不用跟上啊？想害其他县市吗？好，又在歧视桃园人了吗？你可以看到桃园满满的怒火。当然，大家也都很担心，因为每一次都在桃园。好，这个每个桃园市府呢这样紧急的设置，但是呢很多的民众还是非常的忧心，先一起来追踪。化学兵不断喷洒消毒水，因为这里是染疫桃机清洁部的足迹。他在中正市场12月30号及31号上午9点到12点摆摊卖儿童饰品，而且他的零食摊位就在市场中间。消息一出，令其他摊商都很担心。大家都会怕，少到1半以上。有啊，哪时候收到通知的？就昨天晚上嘛，就是害怕买，小孩子也害怕，我们这一排都会很担心。桃园市政府紧急宣布，中正市场从1月4号中午12点修饰到1月6号中午，只有10连制的店面能照常营业，就怕病毒已经流进社区，也在附近设置3个采检站，从4号下午开始，连续4天帮有疑虑的居民筛检。也有别的确诊？不应该会有，他现在这人潮又汹涌又多，都把口罩都拿下来就吃，当场就吃着走。令人忧心的还有中正市场附近有中立火车站、大型卖场、夜市，是中立最热闹商圈。不过明明前一晚就掌握确诊消息，有居民质疑为何市场上午还能营业？早上指挥中心才决定要休息3天。郑市长绝对不会这样子讲了哈。哀轰防疫慢半拍，郑文灿、陈时中各说各话。不过因为本土疫情又现危机，桃园市防疫加严，取消放宽口罩规定，外出除饮食以外皆要戴口罩，避免防疫破口越扩越大。记者黄明君、杨宗彦 SNG 小组桃园报道。荣汉令说拆篮球场了，盖防疫旅馆了。另外呢，风无英说文灿被时钟挖了一个坑，太子之路现在越来越遥远呢。周一料也说防疫的超前部署，好像都是嘴巴讲超前部署好，很多人说再爆发。赵胜帝君说高端的股价会不会又要被炒要创新高了呢？好，这是阴谋论。当然，现在疫情连环爆。刚刚提到，除了这个清洁人员小黄司机之外，刚好还有这2位非美国线的国籍的航空机师，他们都打过2剂的 AZ 疫苗，仍然是突破性的感染。结束勤务之后呢，返回台湾5天的居检期间采检确诊了。同机的机组员也已经现在通通被匡列，只不过呢，现役机师5天居检期间仍然要派飞，恐怕呢又有更多更恐怖的交叉感染的风险。
桃机传出4例本土个案疫情连环爆，收到国籍航空机师上2名非美国线的机师先后确诊。案17201本国籍60多岁机师已经打过2剂 AZ， 执勤货机飞安克拉治任务，元旦入境到防疫旅馆检疫，1月2号出现症状，要求采检，隔天确诊。另一例案17228本国籍40多岁机师，同样打过2剂 AZ， 仍遭突破感染，直飞完台湾飞洛杉矶任务后返台没多久发病确诊。2名机师都是在5天的居检期被验出确诊。居检第4天还第5天可能那个期满那个时候采检所以跟社区基本上是无关。同班机的机组员那也列入我们的匡列采检之中。目前一共匡列11人，9人自主健康管理，2人列居家隔离。机组员采检呈阴性，若不是在飞机上，很有可能就是在外站染疫。他有没有把房间做一个彻底的清洁？万一他本身不幸也带了这个病毒，而在他清理的过程当中，反而把这个病毒留在房间之内。地勤在我们做这个飞机交接的时候，一定会给我们非常多的文件，过程当中就很有机会可以造成一个感染。严格讲起来，我相信美国应该是大家比较会担心的地方哈。虽然没进到社区，在居检5天内就被发现，但机师经常在居检期被派飞，难保不会成为防疫破口。因为我们没有经过一个完整的5天的这个检疫，然后 PCR 的阳性，那只有做一个简单的快筛，然后就直接在跟其他的同事在一起执勤，我们担心还是会有交叉感染这样的一个疑虑，我们也会觉得很沮丧啊！已经这么小心了，还是有人确诊，大家当然也会担心说下一个是不是自己。尤其将迎来庞大的海外返乡潮，非美国线的机组员个个剉咧蛋，也怕一不小心病毒就溜进社区。记者于胜晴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